老夫给秋三爷个面子，不和你计较。不过老夫愿意用雷法，你也管不着。小小人兽，看本大宗师五雷正法灭。怎么样小子，我把炎兽灭了，你还有何话要说？这是什么？神圣守护，好热！我叔，救命啊！你小子，一点事儿都没有，我叔牛！这，快！马上给我武尊大人打电话，快，请武尊大人亲至。武尊大人，大哥，我去把大陆之河取来，我亲自去。这小子不要命了吗？野兽如此强大，还敢前去？不必管他，抓紧时间恢复。那件东西应该不是凡物。小子，别不自量力，等会儿被烧得连骨头都不剩。不自量力，都被烧成这烂样了，还在啰里啰嗦的。小子，你敢趁老夫受伤出手？我就出手，我输也是你能说的，看我教训你。小子，你不讲武德。沿江湖边上的温度这么高，这小子想怎么过去啊？怎么也过不去，靠近这沿江湖温度都能达到100度以上，这小子在硬撑着，坚持不了多久。他不会有事吧？放心，大哥不会有任何事。秋叔，轩辕书到底啥境界啊？不知道，没人能看得透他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沿江都不能奈何他。利用神圣守护我也可以做到，但坚持不了太久，看他能坚持多久。他已经走到沿江湖的中心了，小看他了。是师父。什么？这一拳怎么可能把炎兽打爆啊？纵然如此，我仍然不看好他，因为有大量炎兽出现了。我去，这么多，我说还行吗？真是麻烦，都给我退。什么情况？炎兽们怎么跑了？哼，算他走运。小子运气真好，炎兽们竟然自己跑了。确实是大陆之河的气息，但总感觉哪里不对。果然如此，这只是大陆之河的投影，可是为什么会出现在此处？这是大陆之河的投影，为何变成了这种形状？大哥，拿到了吗？拿到了，就是这个。飞碟？什么情况？这就是大陆之河？这自然不是真正的大陆之河，只是其投影，但投影如此模样，确实让人吃惊。这也太像飞碟了。可恶，宝贝被他们得到了。小子，怀璧其罪，等会儿就是你哭的时候。李娜，是你召唤我。洛克，你来了，太好了。太好了，洛克大人来了，宝贝还是我们的。李娜，我正在返回漂亮国的路上，这么急有什么事？这里出现至宝，被那家伙拿到了。你灭了便是，何必叫我？什么？这是什么情况？轩辕明怎么会在这里？本来叫你对付炎兽的，不过既然宝贝被拿到了，炎兽就不必对付。来都来了，帮我出手一次吧。洛克大人出马，一个顶俩，此地无人是他的对手。齐云海，叫老夫来何事？拜见武尊大人。你怎么回事？
这么狼狈？回武尊是被此地的岩兽炸的。那岩兽呢？跑了。跑了？你找我做什么？玩呢？